中央社记者刘建邦台北15日电，台北市动保处今天说，特定宠物业管理办法10月间公告将猫纳为特定宠物，若贩售猫业者明年10月17日前未取得许可证，可处新台币10万元以上300万元以下罚锾，并要求立即停业。动保处发新闻稿表示，特定宠物业管理办法今年10月16日起公告修订，把猫纳入特定宠物，同时修正申请条件以及饲养设施等规范。动保处表示，过去只有经营狗繁殖、买卖、寄养需受特定宠物业管理办法规范，近年饲养猫数量大幅增加，修法把猫纳入特定宠物贩售行为及经营旅馆业者都需遵守动保法规范。动保处统计，台北市经营猫旅馆及买卖的业者有30家到40家，需遵守新管理办法规定，在明年10月17日前完成申请，且猫狗的管理方式、饲养设施规格等皆重新认定并分开表列。产业保育组代理组长林丽荣向中央社记者说，特定宠物业管理办法修法后给业者一年缓冲期，若饲养猫业者明年10月17日前未完成申请许可证，就视为无照经营，可依违反动保法处业者10万元以上300万元以下罚锾，并要求立即停止营业，若持续营业就按次开罚。动保处为辅导业者，也委托台北市宠物商业同业工会在11月16、22、23、29日举办四场法规修正及业者申办许可说明会，活动详情可洽台北市宠物商业同业工会106万1115。